我是 Erica， 感谢你接听我的来电哦。这一次的花莲南投跨年之旅，我们会从花莲一路玩到南投的清境，看烟火，看星星，看羊，看日出，去七星潭上合欢山到太鲁阁，通通都有。坐稳哦，我们一起出发吧。这一次的旅行，我们就选择了使用 KKday 的包车服务。早上在台北市跟司机会合之后呢，就会沿着国道经过宜兰到达花莲。今天呢，这是2020年的12月31号，天气是特别的冷啊，早上起来只有10度，所以大衣、围巾跟帽子都要通通的出动。在前往宜兰的时候，天空还飘雨呢，希望到了花莲之后就不要再下雨了，要不然晚上的那个花莲烟火就要泡汤了。这可是我这一趟花莲旅行最期待的活动之一啦。经过了1个多小时的车程之后，我们就到达了宜兰的中途站苏澳服务区。这里会有美食广场，也有一些卖特产的地方，也会有便利商店。休息过后，我们就继续前往花莲啦。前面的那个感觉设计好特别哦！看地图，原来它是蜡笔城堡。原来这里还可以创造属于自己的蜡笔跟彩色笔，将来有机会一定要过来玩一玩。开往城市边缘开。这一条苏花公路原路上的景色都很漂亮哦，可别睡着啦！是蓝蓝的大海哦。在经过了人水隧道之后，就来到了到花莲的第一个景点清水断崖。终于可以下车走走啦，可以活动一下。别以为这里平平无奇，什么都没有哦。再往前走一下，就什么都有啦。是时候回头一看咯。哇，是万重山哎！不知道是因为云层太低，还是山峰太高，那些云就好像一累累的烟围绕着山峰，有如仙境一样。山的隔壁就是大海，再往前走一点点，这个就是清水断崖啦。是台湾的10景之一，是由断层构造所形成的海崖，加上雨水的侵蚀和风化的作用，形成这个这么壮观的大理石崖壁。这个就是花东沿岸最壮观的景色哦。有一个瞭望台，可以更好的去欣赏美景和拍美照。然后我们就原路走回车上，去下一站去吃午餐啦。被一大片绿色包围的感觉真的很棒。休休闲闲的看风景，是这一趟旅行一个美好的开始哦。午餐就去吃了一家台式的家常小菜，之后呢就来到了太鲁阁国家公园。这里呢就是萨卡当隧道，等下准备要走的就是萨卡当步道。这个萨卡当隧道的左侧是可以停车，然后右侧呢就是可以行车的。走出隧道之后的这个桥两侧都会有10的狮子，总共会有104只。每一只的石狮子，哇，太难发音了。它们的造型跟表情都是不一样的哦。前面的楼梯就是步道的入口了。我们就走楼梯下去一探究竟吧。哇，然后就会发现我们刚刚在的那个桥就是一条红色的桥哦，很美哦，这个桥。这里都是绿绿的山，是一个接触大自然的好机会哦。整个萨卡当步道全程为4.1公里，海拔是60公尺。步道的前段就是现在片段上看到的这一段，这是在山壁上挖凿的人工步道。这个萨卡当步道必须要原路折返，
从刚刚的那个入口到达终点的那个叫3间屋，单程了就需要2到3个小时，假如来回的话呢，就需要4到6个小时。中途假如走累了，可以随时折返。原路呢都是一些平路，所以呢带小朋友去也是可以的。原路两旁都会有好看的景色哦，往下面看就会看到有碧绿色的溪水，颜色超美，也特清澈，下面的岩石也可以清楚的看得见。好日本啊！这里就真的特像日剧里面男女主角在抓鱼的那个小溪一样，绿意盎然，真的是很小清新的啦。在这里看看岩石，看看流水，在这里耗上1天也是很乐意的哦。只可惜我们还要赶回旅馆做 check in， 晚上还要去东大门夜市看跨年烟火，所以就要先离开这个太鲁阁国家公园啦。不过这个萨卡当步道只是太鲁阁公园的冰山一角。我们第3天早上的旅程还会继续来这个国家公园的九曲洞步道跟长春寺步道，一路玩到3275米海拔的合欢山，敬请期待吧！带大家去参观一下我们这一家超级豪华美丽的民宿哦，是落地的大玻璃窗哦。这个是4人家庭房，有2张特大的双人床，浴室的墙身跟地上的瓷砖设计是统一的，感觉很舒适，干湿分离的设计真的很棒。打开落地玻璃窗，是一个很大的阳台哦，还有桌椅可以在这里玩呢。看出去的景致就正是对着菲律宾海，正好这是对着东边，所以早上要看日出完全是 no problem 的。今晚的跨年烟火当然也可以在这里看啊，可是我们想去现场看。远远的已经听到有歌声了，这个是在东大门广场举办的花莲跨年演唱会。花莲，哈哈。傻分不清啊！真的是好好听哦！在隔壁的东大门夜市，边听着歌声边享受着美食。时间就很快的就来到快要12点啦，我们就赶快去隔壁海边的太平洋公园去看烟火吧。嘣嘣的声音，现场看烟火真是太震撼了，大家也都纷纷的放烟火。台湾的朋友可能不知道，香港是不可以这样子自己放烟火的，香港就只有官方的烟火汇演，连仙女棒也都不可以玩，所以来到这里真的是很有节日的气氛，好喜欢这个感觉哦。一朵朵花在头顶上爆开，特美。这么开心，当然要玩一下仙女棒啊！下一集就带大家去七星潭，还有上合欢山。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，还有记得要 follow 我的脸书专页跟 IG， 还有要点开小铃铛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我们下一期的影片再见哦，拜拜。